是要来讲解家用电冰箱电路图的设计跟配线。好，那我们首先看整个架构。架构呢，可以看到它是由一个很明显的是有一个这三个风扇马达、冷藏式灯跟冷藏式灯开关所构成的第一回路啊。第二回路这么多这么大份，就可以细分成经过我们的除霜定时器之后，分成一个除霜回路跟压缩机回路。这就是它大概的架构。那这三个回路呢，也互相搭配、互相运作，我们就可以做出一个电冰箱所需要的电路。好，那我们一个一个元件来看。首先进入接电源的地方呢，应该是台湾的话会是交流110伏60赫兹的电源。那进来之后呢，应该要有两个啦，上下各两个，保险丝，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没有，正常来说应该要有。好，那我们先看第一个回路。第一个回路呢，其实最重要能控制它的就是这个开关。这个开关呢，我们可以在我们冰箱门很里面的接缝处，可以看到一个像这样子的开关。那当你门开起来的时候呢，它会是连接冷藏式灯这个地方，所以呢，我们冷藏式灯会亮。风扇马达会停机。风扇马达要停机的理由是因为我们必须防止它吸入外面的水汽，对我们的冷冻循环造成一些负面的影响。那我们今天把门关起来之后，这个门就会把这个开关给往里面抵。往里面抵之后呢，这个开关呢就会复归到风扇马达这一条，冷藏式灯就会熄灭，风扇马达会运作。好，我们接下来看下一个回路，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一个调温器，调温器它我们是可以看到的，它大部分都会在冷藏室里面的一个旋钮，好，我们就可以转它，设定说，你的冷藏室要几度？那一旦冷藏室的温度低于这个调温器上面的数字，那这个调温器就会跳开，对后面的回路做停机控制。好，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下一个回路，我们遇到一个除霜定时器，它的英文名字叫 Defrost Timer， 我们简称叫 DT。DT 呢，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一个小马达，这个小马达它会提供一个功能，它会使我们这个图，它会使中间一个机械轴旋转，那这个机械轴会指向说这个开关会要对应切换到哪一个回路大部分时间呢，我们都会在所谓的压缩机回路，只有短时间它会在我们的除霜回路。为什么我们需要除霜呢？好，我们先看除霜回路除霜回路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温度保险丝、除霜电热丝和恒温器所组成的。那为什么我们需要除霜呢？就是因为我们的蒸发器，我们会发现蒸发器上面会凝结很多空气中遇冷凝结的小水滴。那因为我们知道冰箱的温度比较低，这些小水滴可能会冻结成一些霜之类的。那这些霜导热性很不好，对，所以会对我们的冷冻循环造成负面的影响。所以我们必须给这些霜呢，把它做加热除霜。所以我们很明显需要一个除霜电热丝和除霜回路。那当我们这个 DT 运作在除霜回路的时候呢，这个除霜电丝就会开始除霜。那除霜到一定温度之后，这个恒温器就会跳开。这个跳开之后，照理来说，除霜电热丝就不会再有动作，就停止除霜了。可是如果今天我们的恒温器坏掉，那我们还有双重保险温度保险丝，它在加热到72度 C 的时候就会自动烧掉。所以如果你发现你的温度保险丝有烧掉的情形，你不只要把温度保险丝换新的，还要注意一下你的恒温器有没有坏掉。可是你会发现，我们的小马达大概怎么也跟我们的除霜电热丝有关系而且这恒温器控制不到但其实这不需要太担心，因为我们有学过 P 等于 R 分之 V 平。如果我们要快速的加热除霜，只有表示我们的除霜电热丝的电阻一定很小。那这个
DT 的马达呢 ，R 阻值大概在500欧姆左右。那这个阻值那么大跟阻值小的地方，阻值小的地方就不会分配到太大的电功率，这是电路学有教过的东西，所以我们不用太担心这个小马达对除双电热丝的影响。好，我们接下来看，当这个 DT 切换到压缩机回路的时候，它会怎么运作？首先呢，我们会接到一个继电器，那继电器呢是有一个线圈，还有一个开关磁控开关所组成。那这个开关平常在没通电的时候都会是开路的。当今天 DT 切过来的时候，有电流流过来的时候，它只会流经有线圈的这一个路径，那就会使这个路径呢产生磁场、磁通，然后会把这一个铁块吸下去，造成电流也会流经这一个回路。那这个回路呢，连接了一个叫做启动电容器的东西。那启动电容器的功用呢，就是使我们这个单向的压缩马达可以产生出另外一个相位，让它瞬间启动。对，所以这个启动电容器的电抗值一定非常的小，所以当今天铁块吸下去，导致电流流过的时候，这个量应该会比流过线圈的还要大很多。那这时候流过来的比较小，磁场下降，这个铁块就跳回去了。那因为我们的启动器已经完成启动压缩机马达的工作，所以也暂时不需要它了。那我们就可以把通通的电流送进压缩机马达的运转线圈。好，那这边稍微要注意的事情就是我们继电器的接孔，我们需要注意一下。这边有说插入是不需要配线，指的是这里已经接好了，不需要配置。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点。好，那要注意的是，就是这个启动电容器，因为不像另外回路直接插入是不需要配线，我们这个还需要外接启动电容式，所以我们必须外接我们的启动电容啊，这是稍微要注意的地方，记得要外接启动电容，这样子我们才可以让我们的压缩机回路有正常的功用。好，我们接下来看压缩机马达。压缩机马达对于配线来说比较重要的就是要分辨 RSC 的是哪一个位置。那这部分我们可以用量它的电阻值来所知道。在这里我们需要一个先辈的知识，就是运转线圈呢，因为里面的铜线比较粗，所以它的阻值会比较小。那相对的启动线圈的电阻就会比较大。所以我们有这个理念，在看到这个图，我们就可以想象说，我们要如何去测量 RSC 的相对阻值。因为 RS 之间没有连接，所以 RS 一定是阻值最大的。再来是 SC， 再来是 RC。有这几个线索之后，我们就可以判断出 RSC 的相对位置。好，那过来之后呢，就有一个过载保护器来防止我们的压缩机马达过载。最后呢，所有的回路的尾巴都接回我们电源的另外一端。这样就完成整个电冰箱电路的元件介绍。那我们在对电冰箱送电之前呢，有几项步骤是必要的。第一个就是静态测试，我们必须量测它的电阻值。正常来说，在最高几率的情况下，我们的 DT 都是指向我们的压缩机回路，所以呢，我们会量到的就是这里的回路。经过风扇马达和我们的继动器线圈，还有运转线圈这样子过来，这两个并联的阻值，那这个阻值通常很小啦，通常，还有这里啊，还有这个小马达的，那因为这个500欧姆算大了，这个运转线圈通常小于10欧姆通常小于10欧姆。对，画错边，通常小于10欧姆。对，所以这个我们就直接忽略它的阻值。所以我们的静态测试呢，电阻如果小于10欧姆，那应该有高几率是对的。好，第二就是量测我们的电压，因为台湾的电压有110伏跟220伏，还有3项的380伏之类的。
我们一定要测量出它是110伏的交流电，我们才可以给它送电。然后第三就是要挂钩表，挂钩表要测量它的电流值稳不稳定，这样子。好，那以上就是我对电冰箱电路的讲解啊，感谢聆听，谢谢。